这个单元我们来看的主题是应用 FCAI VCI 的思维程序与工程设计分析。那这是很奇怪的标题，什么是 FCAI VCI 呢？对应的是 F 是 function， C CAE for FEA， A 是 analysis， I 是 index，VC 分别是 value criterion 还是 improvement 啊。等一下我们会依序来说明这个思维程序的理念。那我们看的例子呢，是先前的单元有看过的多功能车的车架，它的模型验证以及基于结构刚性的轻量化设计的流程。好，在先前的单元我们看过说，采用虚拟测试会主要经过三个步骤，有模型验证、响应预测跟模型的设计变更，那一直达到我们达到设计目标为止。好，那第一个步骤当然就是进行这个车架的模型验证，那会执行 FEA 跟 EMA 对模块参数。那我们来看详细的过程。第一步当然就是要建构分析模型，然后执行模态分析，求得结构的模态参数。其次呢，我们会对这实体的结构进行实验模态分析，啊，量测模拟响应函数，做科菲定曲线迁合，得到结构实体结构的模态参数。那接着进行模态参数的比较，由模态阵型的对应性的比较，那我们会去明确的比对自然频率的是否吻合。那吻合的话，那因为系统资讯是一致，那我们可以确认分析模型的正确性。那接着就可以进行利用这个分析模型进行响应预测。那在这里我们打个结。结构刚性指的是啊弯曲刚性跟旋转刚性啊。那我们当做初步的分析正确认的啊这个两个的刚性初始的刚性值。那我们的轻量化设计目标呢，就是要保有原来的这两个刚性，然后透过结构的设计分析啊，希望能达到轻量化的效果。好，那接下来我们就来看我们怎么引用 FCA IVC 这个理念来执行这三个工作。首先我们进行模型验证的时候，当然这就是我们的功能目的。好，那我们会建构像这样的 FE model 要进行分析。那在模型验证的时候，最主要是采用的是 model analysis 模态分析可以求的模态参数。那我们在模型验证的比较呢，其实就是在比较模态参数，对我们主要的 index 就是自然频率模态阵型要比对得很好。那比对原则呢，在相同的模态它对应的自然频率要在一个合理的误差范围内，好，那就可以达到我们模型验证的目的。如果没有的话呢，那当然我们以相信实体结构的实验的模态参数，那我们要势必要修正我们的分析模型的参数啊，那做适当的调整，达到这个指标，也就是自然频率的误差要在一定的范围内。好，在响应预测的时候呢，当然我们采用的就是验证过后的这个分析模型，那我们会执行啊精密分析去取得 bending stiffness 弯曲刚性以及旋转刚性。好，那我们刚提到我们的轻量化设计目标是这 criterion 就是要维持原来结构的这弯曲刚性跟扭转刚性值。好，接着第三个步骤，启动结构的设计变更。那启动结构的设计变更，我们分析模型当然是会做局部的结构修改啊，那也要取得弯曲刚性跟旋转刚性这个评估指标。那不断的做结构的设计变更，在循环预测啊，那就是达到
我们达到结构轻量化的效果，而且要维持至少比原来的弯曲钢筋跟卷筒钢筋要好。好，那这个结果我们在先前的单元只谈过，事实上是有达到这个目标。好，最后我们来总结一下，应用 FCA I VCI 这个流程，思维流程呢，首先我们看的是 function， 在这个例子我们至少看了三个目的，有模型验证、响应预测跟结构的设计变更。那有了这个目的，建议思考的是先要找到评估的指标，像在模型验证的时候我们看的是模态参数对应的自然频率的差异是不是在我们的需求的范围。那接着我们就会采用分析的方法进行不同的分析，像模态分析或经历分析，那取得我们 index 对应的数值，以及我们也定定我们的设计的目标的 criterion。 好，那如果不足的时候，我们当然启动改善作业，那达到最后我们在这个案例的结构轻量化的设计目标。好，这个单元我们就综合讨论到这里。